喽，大家好，我是安娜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今天是分享一个育儿的专题，就我最近买到了特别特别可爱的一些跟小孩有关东西，小孩的餐具啊，洗浴的东西，房间的装饰收纳，还有一些玩具，最后是我新尝试品牌的几个衣服，颜值和实用性兼具的，我自己就看了完全忍不住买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，先来一个体积最大最萌的，准备好了吗？一二三，来。那这是一个盒马收纳篮，完全是竹编的，这个是在 Anthropology 买的，太可爱了。我平时把它放小孩的衣服，就是放在小朋友的房间里，没有大人那种脏衣篮那么大，但小孩的衣服放进去，两个小孩放小一个礼拜完全没有问题，所以我觉得还真挺实用的，也可以放到玩具室里收纳一些毛绒玩具，太可爱了，看了完全忍不住买。你看这个脚掌放到地上也是稳稳的，然后还有一个尾巴，我小孩经常拖着这个尾巴到处走。他家这种藤编呢，还有那种就藤的颜色，就焦糖色的，还有骆驼那种造型的，然后我觉得这盒马的好可爱。一会儿分享很多东西可能是小孩房间的，但是因为小郭在睡觉我就不进去拍了，但我会放他们那个房间我拍的照片给大家看一下，实际这些东西放到房间里是什么效果，所以第一个我超推荐，太可爱了。接下来呢还是房间装饰，买了这两个是 Pottery Barn Kids 家的，他们家每年呢都会出，这个是一个浴室的那种脚垫吧，是纯棉的，所以你放到洗衣机里洗完全不变形不褪色，背面是长这个样子，就是很柔软，踩上去脚感也很好。我为什么会买这个，因为去年的时候好像给大家拍过在 vlog 里，我给儿子买了这个鲨鱼的地垫，那个时候小孩喜欢鲨鱼，还配套买了那个浴帘。今年他们对小女孩子出了这个彩虹款，虽然是浴室的地垫，你其实也可以放到房间的卧室里做一个点缀，会放这边照片了，然后你看到那个窗帘，那不是窗帘，那是浴帘，彩虹的是今年这个，当时都是在洗手间的，然后我们搬到这边呢，那个洗手间里是有玻璃门的，就用不上了，我想也不能扔掉吧，就废物利用吧。他们那个窗帘上其实有那种拉的百叶窗，但是我在里面就是又加了一层浴帘，做一个装饰吧，他们的卧室一种更多的儿童的氛围吧。说到浴室啊，微博也发了，就又买了一个这个，是超可爱。我把那个牌子打到下面，这个是一个浴室的防滑垫，搬到这边它地上是那种比较老的瓷砖，不是很防滑，所以就赶紧要买，但是造型上也得可爱呀，所以我就选这种儿童主题的，和绿色那地砖板还蛮搭的。我微博也发了，有大家说这个底下会生霉，可能是我们这边比较干燥，我这个用了一个多月，没有什么生霉，我从来也不洗这个底下，所以就是后面带这个吸盘，你把它吸到地上，这也可以放到浴盆里了。就把洗浴的东西都说完吧。今天给小郭买一个这个，是不是超可爱的一个浴巾？就是戴一个这样帽子的一个小狮子，它两边是这种很大的，就是这样裹起来的。同样是在 Pottery Barn Kids 家买的，他家这个系列的浴巾呢，有非常非常多的花色。给大家看这一款，这个是鳄鱼的，两年多以前给儿子买的，就一直用，质量非常好，做的也很可爱。你看还有鳄鱼爪子，背面还有这个鳄鱼尾巴和脊背的那个鳍，就是特别特别可爱。值得注意是，大家选购这一款的时候，它这个是有年龄，就是大小号的。不同点在于这个横幅的这个宽幅的长度不一样，所以小孩身高不一样，它那个宽度不一样嘛。我也放一张他们俩穿这个的照片，所以我就一直用他们家的这个浴巾系列，就超可爱的。好，那说完洗澡东西呢，接下来是一些餐具啊，喂养类的。小朋友去了学校，不论是幼儿园或者什么小学，就是在这边是涉及到带饭，所以我也买了一些带饭的东西，倒没有什么太特别，简单给大家看一下。就是这一套我是在 Anthropology 买的，是这种白钢的，然后塑料碗，它是完全密封的，所以你也带一些稍微有汁水的不会漏出来。最小号这个，它这盖子很紧，因为要密封嘛，有点打开，所以这个相当于闲置，我就放在家里装成人的食物，然后这两个给小朋友带饭。主要我就觉得这一套颜值很高，就是那种马卡龙色系，看了就想买。如果上班的话其实也可以用这个带。当然了，这种不锈钢的是不能加热的，但因为这边的学校很多情况也是不能加热，你要么选保温饭盒，要么如果带冷食带水果的话就用这种比较好。那午餐的饭盒包呢，我买了这一个，也是 Anthropology 买，太可爱了，它还有配套那个小书包，两头还有恐龙的尾巴和头，就颜值特别高吧。里面就这种稍微有一点能够保温保冷保热这种材料，但是你也别指望它就是能很好的保温，我一般给儿子还是带西餐，像热狗啊三明治那种就用锡纸啊包一包，或者有专门卖那种三明治袋子，像带水果的话就用这个，然后把它放到里面。
再带一些袋儿装的一些零食啊 cheese 啊，就大概午餐就是这样。然后还买了一个小书包，是不是也很可爱？就在网上看了照片，完全无法自拔，就一定要买回来。其实也不知道干什么用，我儿子现在也不太用这小书包，就先留着吧。如果万一出去玩啊什么的，可以背点他自己的东西。你看下面这个火箭的须须，然后旁边当然也可以放水杯啊这样的地方。那儿童在家餐具呢，最近发现这个牌子特别好。其实不是最近发现，但这两套碗是我新买的，质感很好，它很沉，它的材料用的是竹纤维的，所以也非常的环保，把它放到洗碗机里洗完全没有问题。两年多以前在 Target 上就是随便买了这样的一套勺子，还没有买这个餐具，就是看颜色挺漂亮就买了，用两年还跟新的一样，平时放洗碗机里洗完全没问题。但现在 Target 好像没有卖的，我就在 Crate & Barrel 上又买了一套这个勺子。这个品牌也有出这样一套的餐具，一套分四件，一个勺子，一个水杯，一个碗和一个盘子，不同颜色搭在一起的，质感非常好，它是有重量的，不会那种很轻，有的时候小孩稍微一碰就倒了，那样的杯子也不是特别友好，我都买过很多，这个整体用下来也不会有划痕，不会显得很脏，放洗碗机里没问题，唯一是不能放微波炉的，不过这也蛮好的，因为一般直接加热了，有的时候受热不均，小朋友容易烫到，所以就是最好还是在别的容器加热，再盛到这里面。好，接下来是我新买的一个玩具，就放那儿，大家可以看到了，那火箭的，我把它拿过来。那这是一套木质的火箭，我不端着了吧，反正上面这个小的都是可以拿下来的。品牌是叫这个 Tender Leaf Toys， 专门生产木质玩具的。以前还买过这种就是小鸡的套环，可以就是这样拿下来，还有蛋黄做的非常细节，很好吧。木质玩具除了就大家知道环保以外，我觉得最大好处是过若干年或者至少过两三年，小孩不喜欢有些玩具，基本就是扔掉了。但这种木质玩具你摆在那里还是挺好看，挺精美，就可以起到一种装饰作用。我都留很长时间，搬家我也会拿着，因为真的非常漂亮，你舍不得扔。好，以上就是一些装饰啊用的，然后接下来就是一些童装。童装在这里还有这里，其实都是我新尝试的一些品牌，不能算是推荐，就跟大家一块儿算是开箱分享一下吧。这边是有两个牌子了，这几件是 Acne Studio 的，我是在这个网站 My Theresa， 好像是 Neiman Marcus 收购一个电商网站吧买的。你看它寄过来盒子包装都很精美。Acne Studio 我自己有这种卫衣啊，质量非常好，颜色也非常可爱。那还有这样的帽子也是去年特别特别火的。我给儿子买这个呢，就幻想着今年秋冬的时候，主要是好奇，以前我从来不知道 Acne Studio 也出童装，所以就买几件来试一下。那买的心得是这个整个 T 恤的质感啊、做工啊、走线、版型完全没有问题，小孩子穿，当然我买都是基本款了，挺时尚挺简约的。唯一值得注意就是号有点大，你像我买这个灰色 T 恤是想配他们家这个芥末黄色的裤子，我觉得男孩穿挺漂亮的吧。我已经买的是最小号，就是三岁的，我觉得这个裤长大概四岁半穿都可以，所以就是号有点大，不过就这样吧，就是留着。它这个面料非常的柔软丝滑，就是很不错，我觉得这个童装还是可以，就唯一号有点大。然后就给小郭买了几件这个衣服，是我新尝试的 The Animals of the Victory， 好像是西班牙还是什么那边的牌子。就这个牌子和我以前给大家推荐过，就是这个 Bobo Choice， 反正肯定不是英文了，我就大概念一下。这个牌子的创意总监就独立出来，然后和别人就创立了这个牌子。你看他这个衣服的风格还是有点像的，像这种毛衣外搭，这个我其实当年给儿子买，但现在就郭采洁也能穿，就是质量也很好，就能穿很久，所以我今年要给他买了一个这种纯色的。因为我觉得小朋友这种毛衣外套纯色的比较好搭，里面经常穿一些花裙子，只要色系搭住了，好像给小孩买衣服的审美比我自己要好很多。他们家衣服呢也是号偏大，像我买这个两岁的，我觉得三岁穿或者都没有问题。本来打算这两件搭一套，那网站上还有一款点点的，那个也特别好看，我打算稍后买过来，然后拍个照片给大家看。仔细看这个毛衣的走线，摸起来都很柔软。然后又买了条这个渐变的裤子，我觉得很潮，这种收口的小脚裤也是大了，可能要明年穿。还有一个同款粉色渐变也很好看，但那个号走得更快。就这个牌子童装还是挺洋气挺漂亮的。接下来就是一箱算是家居服吧，也是我新尝试的一个牌子。怎么说呢，有推荐有不推荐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全部都是有机棉，边以前像小蜜蜂那个
个牌子是会卖有机棉的一些小孩的服饰，那他们家比起这家来就有点薄，然后这个的有机棉就比较厚，有机棉的手感是一级棒的，非常的柔软，也比较亲肤，也比较环保，但是我只推荐他们家睡衣，花色还挺好看的，就是这套。这个还买了一些外衣了，我觉得就不是那么推荐了。比如说这个裤子，看着像外裤嘛，但是好像也只能在屋里穿，因为它没什么型，而且这个颜色我也没有太挑好。特别小的 baby 啊，就是一岁多点儿月的那种婴儿当然是可以，但是两三岁的就这种裤子还是属于在家穿的。我买了这件特别雷，你看它那个兜在前面，我以为它缝错了，后来到网站上一看，他家所有的衣服那个兜都在前面，就是没有那么厚，但非常亲肤了。就这个牌子 Olive and Rain， 我好像是收到什么传单上面才知道的吧。那睡衣比较推荐，但也不建议原价收，他们家经常打折。我这个是多少钱买的？这种睡衣一般它原价是30多吧，我好像是15-16块钱买的，就一套15-16块，我觉得这个价位买上还比较值。那到这儿呢，近期我集中一批购买了小孩的吃喝拉撒的一些东西呢就分享完了，希望镜头前的宝妈们喜欢这个视频，给你们提升带宝宝这个乐趣啊，生活品质一些帮助吧。好，那今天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